我是一名 3D 生物学家，在学术领域至今未有重大进步。在未婚夫突发意外死后，我继承了他的全部遗产，心灰意冷之下回到了老家，开始了避世的生活。我的父母在我很小的时候就离世了，啥好东西也没给我留下，就余下这半山腰上离村子最远且断壁残垣、东倒西歪的小土楼。但除了我，如今没人知道这小破楼下连着一处错综复杂的大型防空洞，深入地下20多米。据说在抗战时期，敌军对着山头连着一天一夜的轰炸下都未曾暴露破损，至多掉了点灰。避世不代表出家，如今的我有了五辈子都花不完的钱，自然要好好爱自己。于是我花重金请了全球全屋定制最顶尖的设计团队，替我把防空洞改头换面，安全与舒适度往最烧钱的整。为了防止自己在家里迷路，就把防空洞内没必要的阻碍打通，离水源近的地方设计成了面积500平的生物房，空气净化循环系统会让我在地下20多米也能呼吸到山里的清新空气。全防空洞动力来源用了太阳能，两台机 100kW 的风力发电机，还因为山里地下水资源丰富，做了地下水能发电和一整套的水质净化和污水处理系统。毕竟我要在这里活一辈子，要尽可能多做打算。两个月后，总设计师带我验收成果，防空洞四面都做成了坚固厚实的防爆墙，承重结构大大优化，全屋智能系统，每一道门只有我的虹膜可以打开，山里网络信号差也用定向设备解决了。按我要求，地下所有的家具都买最舒适高档的，防空洞也分成了好几个区域。食品区放了大量用来储存食品的货架，吧台酒桌，还有生鲜冷冻库，娱乐区有家庭影院、KTV, 电玩城里所有电动设备都照搬了过来。生物区我划拉了一大片菜地，毕竟农耕是刻在华夏人基因里的执着，离污水系统近的地方还辟了个生禽圈，打算养些鸡鸭鱼猪，平时没事喂鸡撵猪也是一种乐趣。生活区医疗药品、日化用品应有尽有。工作区做成了我想要的高科技研究所，所有的器械设备都是目前业内最顶级的，此处大声感叹，有超能力真好啊。为了避免引人注意，小土楼也被我翻新成了普通的二层农村自建房，放了一屋子廉价家具，才不外露。唯一不廉价的是屋子各处无死角的针孔监控系统和警报设备，在地下的监控房里，我能清晰地观察到外面的一举一动，甚至连山脚底下的村口我都放了几个针孔摄影头，以防万一。做完这些，我开始囤物资，天上飞的、地下跑的、海里游的、地里藏的，统统囤满。连续一个星期的半夜，都会有好几辆货车悄悄驶入这个僻静的毫不起眼的小山村，替我把地下世界装满。这是我入住防空洞摆烂的第三天。这天我正常往上冲浪，突然看到有人发帖说国外一生物实验室爆炸，爆炸后多人抽搐昏迷，神志不清。实验爆炸是常见的事，人员伤亡也是会有的。看完我只感叹一句，为科学献身之后，并没有过多关注这件事的后续，一般这种事情也不会有什么后续。入住防空洞第六天，网络上铺天盖地各种恐慌新闻席卷而来。当时实验爆炸后受伤的人类由于不知名原因发生异变后没有任何知觉，见到活体就咬。而当地政府也只当这是场意外伤亡，没能及时隔离这群患者，导致他们异变后在人群密集的市中心发生暴动。当我亲眼看见一个正报道新闻的壮汉被路边冲出的丧尸啃咬掉半个脖子，喷洒的血吸引了更多的丧尸，场面混乱，摄影机被摔在了地上，正对着那个浑身是血的壮汉时，我才惊出一身冷汗。这特喵不是妥妥的生化危机吗？我立马在超级市场下单了更多的物资，从特殊渠道花重金购入了一批生物原液和各类抑制剂，还有武器。敏锐的专业直觉地告诉我，这次人类的异变极有可能成为全球的危机，趁还没有发展到国内，我要尽量为自己的生存提供更多可能。毕竟这世界上有钱人多的是，物资就是生存的资本。入住防空洞的第15天，国内好多城市也沦陷了，到处都是丧尸的哀嚎。这场人类异变危机里，各国科学家已经组织起来研究是否可解，可到现在也没有哪位科研大佬站出来说有新发现。好在被丧尸咬了不会立马变异，重者直接死亡，轻者昏迷，但以上两种情况都会在20小时后变异成丧尸。入住防空洞的第18天，村里好多在外工作又活下来的青壮年也拖家带口的回了山里，山里人少且地势陡峭，在末日危机里也比有人的城市生存起来会容易些。可这不是一个好兆头啊。我放大了村口的监控画面，村里已经自发组织起巡逻来，一旦发现可疑之人就会立马控制起来然后烧掉。确实都烧成一把灰了，怎么还会咬人？看完监控，磨了杯咖啡，悠哉悠哉地往生物房去了。这里是单独辟出来的，我在这里种了些中草药，囤的成药总有过期的时候，我不保证我能一辈子不生病，到那时这里的药材就是我活命的保证。入住防空洞的第26天，菜地里的各类种子冒芽了，长得还怪精神。我怕地下日照不足，用了好些与太阳光照类似的荧光灯挂在屋顶，用隔壁牲畜圈里的家禽粪便给他们施肥。地下世界的生态链在慢慢形成了，希望我也能在这里实现自给自足。入住防空洞的第36天，我断网了，这同时证明外面丧尸危机已经大面积爆发了，破坏的信号接收设备无人维修，每个人都自顾不暇，各自保命。村里的人也躁动起来，地面自建房里有用的东西也被他们搬空了，末日里没有道德可言。为了能够随时观察情况，我搬了张折叠床，拿了一大袋零食到监控房，戴上耳机沉浸式观看现实版生化危机。看着村里的人，有的用铁丝把自家围起来，有的用木板把窗口房门堵死，还有的在吵架责怪男人没用，建不起坚固的砖瓦房。人性就是这样，我也是。入住防空洞的第48天，村里有人感染了，哭喊声响彻黑夜，我被惊吓醒，
瞪着眼睛看着监控画面里，一个又一个的人倒下，胃里翻江倒海，这是离我最近的死亡。突然地面房子的监控画面吸引了我，有个浑身黑不溜秋的人在一边敲击地面，一边爬行，过了会他晕了过去，一动不动。此刻我做了个最大胆的决定，我要把那个人挪到地下来，跟我研究异变的原因。我拿了根粗绳，把人从头绑到脚的拖到了研究室。我只有20小时的时间，用一小时布置好后路，如果这个人异变了，立马把他放进实验舱上了。是个男人，他只是小腿处被抓了一下，浑身的泥是他在掩盖气味，昏迷前有意识地爬到了这里，估计是看到了附近能源设备，猜到这里可能有活人。小样不简单啊。从他小腿的伤处刮下一些碎肉，放在仪器下观察，果然感染了，病变了的组织细胞异常活跃，并且裂变很快。抬手擦了擦汗，这是我职业生涯从未遇到过的，怪不得那些科学家到现在也没人出来说话。我拿出一支支生物剂和抑制剂，小心地滴进细胞皿里面，尝试各种可能。终于在天亮前有了动静，病变细胞再生速度下降了。我呆愣片刻后显露狂喜，随后又小心翼翼照着刚刚实验的记录又调了份大剂量的。给那个人注射后把他放进了实验舱，我不能留任何疏漏，小命只有一条，要是这管抑制剂没用的话，我只能烧了他自保。就这样，我眼也不眨地盯着他，直到天黑。然而我想象中他醒过来张牙舞爪剧烈挣扎的画面没有发生，他只是安静地睁开了眼。很幸运他的意识还在，但是身体僵硬不能自控。我暗自惋惜，这个丧尸病毒蔓延太快，我侥幸在他还没有遍布全身时保住了他大脑的部分意识，可抑制剂只能延缓他尸变的时间，不能彻底解决，以我现在的能力救不了他。打开实验舱，他依旧被绑着。你要是能听见我说话就眨一下眼睛。我试图与他沟通，他费劲地眨了一下。很好，我不是圣母，但是我尊重生命，我就不聊你，可能再过几个小时你就会彻底变成丧尸。现在你有两条路可以选，第一，把你扔回你倒下的地方，第二，我给你注射破坏脑神经的药物，让你彻底丧失知觉，然后烧了你。我冷静地说着，似乎在与他讨论明天吃什么一样简单，可背着的手却微微发抖。选一眨一下，选二眨两下。一分钟过去了，他没有做出任何反应。没关系，跟一个快死了的人比，我有的是时间，大不了直接烧了他。终于他动了，眨了两下，随后似逃避又似解脱地闭上眼睛。我静默片刻，抱歉要以这样的方式送你离开这个世界。一个坚定的无神论者此刻却希望能有来世，若有来世，希望他人生圆满，不用末日求生。入住防空洞的第59天，在监控范围内已经没有活人了，地面也常有丧尸在我房子四周徘徊，似有什么东西吸引着他们久久不能散去，是什么呢？丧尸对什么感兴趣？活体。我灵光一闪，是我，他们在找我。是了，地下空气循环每天都在运作，当这里没有活人后，细微的正常人类气息就会被放大。我不禁打个冷战，虽然防空洞坚固，但是被盯上迟早有暴露的可能。毫无战斗力的我被那么多丧尸盯上之后，死状可能比五马分尸还惨。该怎么办？关闭了出风口无异于慢性自杀。有了植物能产生氧，只要我有电就能无限供给植物光合作用来释放氧气，可完全密闭不行，于是离防空洞近的出风口被我关闭了，留下了最远的一个风口，还被我用之前那个男人烧剩下的灰糊上了一圈，虽然离谱，但是希望有用。入住防空洞的第61天，我的办法生效了，围绕在附近的丧尸渐渐退去，只剩下一两只孤魂野鬼般的丧尸偶尔出现在我的监控画面里。末日来临后，我的食欲就开始下降，每天能维持基本的身体需要就可以了，但我还是得检查一下防空洞各处，查漏补缺。来到食品区，素食、压缩饼干、零食什么的还挺多，保质期短的一年，长的十年。蔬菜水果早烂光了，被我当成化肥堆在了一处沤肥。冷冻库还剩很多肉类，可以存放很久，但是新鲜的食物还是很重要。我是一名生物学家，我远比普通人更能知道生存需要些什么，这是我能活下去的优势。生物房有些草药能采摘了，需要尽快分类炮制完，然后好好保存。令人欣慰的是，生物区里的猪们膘肥，鸡也开始下蛋了，鱼也产了卵。白菜硕大一颗颗在地里齐齐排列，还有土豆红薯啥的也长势喜人，这些都是能长久存放的蔬菜。入住防空洞的第79天，让我最担心的事情发生了，人类建立的文明被丧尸破坏，特别是核能本身就是潘多拉魔盒，失去人类干预的核电站在世界各处倒塌，这下完球了，核泄漏将直接降低到幸存者的数量，核辐射更是能改变自然，极端天气要来了，这才是真正能毁灭人类的末日。入住防空洞的第86天，连着一个星期的暴雨天气让我坐立难安，生情圈里的飞禽走兽们也病恹恹的，动物的直觉比人类更敏锐。我住山里，连续暴雨将极易诱发山洪，人类在天灾面前犹如一粒沙尘，必须做些什么了。我把防空洞的抵御功能调整到最大，连着之前的出风口也关闭了，安排了管家机器人每天对防空洞进行全面杀毒，还有水是很多病菌的媒介，净水系统调整到最大功能，现在每天的饮用水我都会烧开，包括给动物们喝的。目前为止，除了太阳能电池板由于连续的暴雨被我折叠关闭了，其余一切正常。入住防空洞的第98天，暴雨天气已经过去，我所在的山头没有受到什么影响，前半生一无所有的我突然觉得自己好幸运。附近还是有丧尸出没，但是他们状况有些不对劲，难道极端天气对他们也有影响？入夜之后，我似乎知道了答案，温度变了。我在地下，
对于地表温度的变化难以察觉。山里湿度高，入夜之后常常起雾，但是这几天监控画面入夜后不再雾蒙蒙的，所以是山里气温在骤升，水汽蒸发无法形成雾，而火会把一切都烧不剩，就连高温下的丧尸们都受到了影响，行动缓慢，甚至在避光。这是一个好发现，但似乎我也做不了什么。入住防空洞的第100天，我突然连上网了。原来在丧尸们受到极端天气影响后，幸存的人类联合起来抢修了卫星信号设备。这是一则关于幸存人类召集的短视频，一时间点击量破百万。所以在这场末日里，世界上还有这么多人活着，真好。所有能看到这个视频的人们，你们还好吗？我们都是幸运的。丧尸，极端天气在一步步逼人类走向灭绝，幸存的我们应该联合起来，共同抵抗末日。手机屏幕里的人红着双眼哽咽的发言。要联合吗？我自言自语道。不，这不现实，外面重重危机，出去就是死。但或许我还能做点什么。入住防空洞的第120天，极端炎热天气还在延续，防空洞的一切都还正常。这20天里，我几乎睡在实验室里。在烧死那个男人前，我保留了好些他身上的细胞组织，这些天日日夜夜的研究确实是让我发现了点什么，但是实验材料也快不够了。那么问题来了，现在是放弃多日研究成果，还是舍身入死出去找实验材料？实验确实取得了一定的进步，现在研制的抑制剂已经能大大延缓细胞组织病变的时间，而且两相抗争，继续研究下去肯定能损坏病毒生物结构，彻底消灭估计也指日可待。可万一我做不到呢？我只想好好活着，我怕疼怕死，这些天半夜惊醒时总一身虚汗。在不出现意外的情况下，洞里的物资循环好就够我用完一辈子了。但每次噩梦中世界只剩我一个活人和数以万计可不丧失的画面，总让我想起变心悸，似乎有什么压得我喘不过来气。世界正常时，我只是个平平无奇的女人，前半生一无所成，下半生飞来横财，想归隐山林，结果来了什么狗屁生化危机。九敏，这样的遭遇真的很难不让我怀疑我是天选之子啊。可天选之子也不该是我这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女子呀，内心一万头小可爱在奔跑。突然灵光乍现，我不能是天选之子，但说不定有人可以是。入住防空洞的第123天，仅3天时间，一份实验数据在幸存者中疯传。没错，这就是我的办法。现在这些活下来的人都不是傻的，还有那个什么幸存人类联盟里总有几个科学家吧，我能力有限，他们那么多臭皮匠加一起总能出好几个诸葛亮吧。所以我光荣的把拯救人类的希望散播了出去。没辙，压力太大，总得有人替我这个弱女子分担下。我啃着鸡腿撒鸭子躺在按摩椅上，百无聊赖看着网上好多人在找这份实验数据的研究者。笑话，我都不求名不求利的把自己的心血贡献出去，连 IP 地址我都小心翼翼隐藏了，还找我干啥？还不好好接着研究去，简直是吃饱了没事干。入住防空洞的第150天，刚睡醒，大早上的我被震惊住了，手机里的视频还在循环播放着，丧尸一变了。好半天我才缓过来，这下真的BBQ了，极端天气下的丧尸居然进化了，不畏严寒也不畏高温，而且他们竟然好似在有组织的对幸存人类发起进攻。这算什么？希望又要被扼杀在摇篮里了。我鞋都没顾着穿的跑进了监控房，看了好半天才松了口气。还好没发现丧尸的身影，我这边是安全了，但是其余活着的人该怎么办？我跑进堆放武器的库房，一屋子的枪支和弹药让我浑身发凉，手枪、手榴弹、加特林、催泪弹都有。好家伙，这样放在以前，这些东西可够我踩一辈子缝纫机，吃国家饭吃到升天了。嘿，您猜怎么着？在角落里我扒拉出了5个无人机，这可是个好东西，监控范围始终有限，有了它们我就能观察到远距离的情况了。撸起袖子就是干。无人机上装好一个小型摄像头，摄像头连接监控房画面，在试飞没问题后小心翼翼地从风口送出去，怕无人机的声音吸引来丧尸，特意往高了飞。四下安静，沿着山下大路飞去，十分钟后在路上发现了丧尸的身影，画面里一群丧尸成双成对的下山，就尼玛离谱。看着看着，突然无人机不受控制地向下坠落，最后监控定格在丧尸们齐齐抬头的画面，然后黑屏了。揍麻呀，还没看够呢。白眼一翻，随后扔掉控制器。还能是为啥？外头温度太高，无人机短路受损，然后英勇赴死了。就这样我失去了无人机一号，为他默哀一分钟。入住防空洞的第161天，末日生存不仅依靠物质，还需要一颗强大的心。随着丧尸持续猛攻，幸存人类越来越少，许多人都已不抱希望的在网上胡说八道，丧尸是人类的高级进化，丧尸的进攻是为了帮助人类更能适应地球。这一套人类丧尸进化论在网上还得到了不少人支持，许多人用手机直播自己敞开大门迎接丧尸洗礼的全过程，画面简直不要太血腥。此刻求一双没有看过的眼睛，我直呼都疯了。但设想一下，如果我没有这么安全的防空洞躲避，估计也早不想活了吧。距离我上传实验数据已经过去了38天，在这期间没有任何人站出来说有什么新发现，也是忙着逃命还来不及呢。生死一瞬间，但是比丧尸更可怕的是看不见希望，所以死在那些人眼里算得上是一种解脱吧。入住防空洞的第200天，地表温度已经超过了100摄氏度，树木枯死，百草不生。如果没记错的话，今天是华夏历的惊蛰天，本该是生机盎然的春天，入眼却是一片苦柏。长久的高温天气导致冰川融化，海平面上升，如今全球的陆地面积已不到10%，而这巨大的变化并不能对丧尸产生影响。
之前有位幸存人类冒死录下了翻涌海面下密密麻麻的丧尸在水中叠叠乐一般的往上游，这也是我在网上看到的最后一个视频，因为没过多久就断网了。我深知以后也不会再有网上冲浪的机会了。入住防空洞的第220天，自从和外界彻底失去联系后，我就不怎么写日记了。平时生活无非是看看那些年没看过的影碟，四花弄草，每天寻宝似的在鸡圈里摸摸蛋，如尔我猪喂喂鱼，过得看似祥和，实则无异于在等死。这四周也寂静的可怕，鸟叫蝉鸣的大自然不复存在，飞禽走兽们无法适应地表极端高温，近乎灭绝，这都是人类造的孽呀。如果未来这本日记重见天日，且读者读到这里还觉得这世界有救的话，我只能说我将必死无疑。入住防空洞的第300天，自从得知活不久后，我就想为人类的存在在这个世界上留下痕迹。还记得吗？我是一名 3D 生物研究者，在关闭防空洞前，我保存了一份完整的生物基因库数据，以供我平时研究。我将资料找出来整理补充，然后着手开始尽可能还原每一个生物的生命结构特征及生活习性，最后把外观等比缩小，用 3D 打印出来，按照动植物分类种属科目一一存放好区域。看着眼前这些无比真实的小手办，不禁庆幸我的防空洞空间够大。而关于人类，人类的历史早已有文献说明，但是自丧尸爆发后的桩桩件件应该无人记录，那就由我来吧。入住防空洞的第360天，一本关于人类生化危机名为万物灭绝的纪实书经我手诞生，署名最后一个人类。为什么这么说呢？书写到快结尾时，我想插入外面景象的照片进去，所以我把剩下的四个无人机找出来，主板位置统统用隔热材质重塑一遍，和牺牲的一号一样从风口放了出去。眼前的世界是我从未见过的悲惨模样，山腰已被不知名黝黑的水覆盖，往远飞，漆黑水面一片上漂浮着各种动物的尸体，往下靠近还有炮种成球状，只依稀能辨认出来的人。当我想靠近拍摄时，突然水面翻滚，一只只残缺的手从水下伸出，紧接着就是更多的形状恐怖的丧尸争先恐后冒出，对着无人机咿呀嘶吼。这个画面成了我一个星期噩梦的素材。见此，我不敢再遥控无人机回来。保存好影像后，我中断了对无人机的控制，任由其坠落而下。入住防空洞的第450天，黑水在网上蔓延，犹如索命无常般提醒着我时日无多。在它覆盖至防空洞上方前，我关闭了所有风口，摄像头也全部失灵。自此，防空洞成了这世上最后的孤岛。而且黑水影响了地下水的水质，我仔细研究发现它的组成来源于人类的生活垃圾及各种化学污染物，不仅有腐蚀性，更有很大的毒性。我苦笑天要亡我，因为平时的生活用水基本来源于地下水，现如今就算是过滤净化，烧开后也不能使用了。但好在地下水净化系统是一直在运作的，为了储存干净用水，当初改造时防空洞下就做了500立方的储水库，节约点用还是能够生活好一阵子的了。入住防空洞的第466天，入夜吃完安神药后不久便失去了知觉，睡梦中仿佛有什么东西死死扼住了我的喉咙，我奋力挣扎却难以逃脱。在我快感觉要窒息于梦境时，我惊坐而起，猛地缓了口气，抬起双手，掌心已血迹斑斑，指甲印的血窟窿清晰可见。还没等我反应过来，阵阵撞击声毫无征兆地传入了我的耳朵。是什么？我慌不择路地跑去声音传来的地方，越靠近丧尸在水中顿顿的嘶哑也越来越清晰，看见被砸地咚咚作响的墙面，我无力跪倒在地。现在的我已经无法思考究竟是如何暴怒的了，但是却不难想象外面一定聚集了密密麻麻的丧尸在等着把我拆分入腹。好在墙面够坚固，一时半会他们闯不进来。入住防空洞的第470天，我已经四天没有好好睡一觉了，这几天丧尸没日没夜的撞击声震得我头皮发麻，防空洞里的动物们也躁动不安。好在中间昏迷了接近三个小时，让我头脑有了短暂的清醒。看着被撞击到变形的金属墙，我知道它快撑不住了。当我面无表情地把防空洞走了一遍，心中一个计划也渐渐完整。三小时后，我穿上了自认为最得体好看的衣裳，画着精致的妆容，走到冷库房把温度调到最低档。做完之后门却没有关上。其次是实验室，实验台面上一管管无色针剂被摆放整齐。我拿着这些走到了家禽圈，看着眼前这些无精打采的动物们。呢喃道，马上你们就感到不会难受了。是的，我用药物让他们走得很安详。很奇怪，这几天都处在担惊受怕中度日如年，可真正面临死亡时我却无比平静。回到房间，一管一模一样的针剂静静地躺在床头，散发着悠悠荧光，这就是我的归宿。片刻后，药剂已在我身体里起了反应，我闭上双眼等待死亡降临。只要有水，地下水能发电就能在不受损坏的情况下一直运作。随着冷库的低温渐渐蔓延，待我死后，这座防空洞将彻底冰封，所有的一切将长眠于此。不知道未来它会如何，但此时它已成为了我为自己精心打造的坟墓。番外，我是 MH370 星球派遣出的第1427支探索队的队长姚回。经历了数千光年的跨越，我带领的三个队员终于找到了我们此行的目标地，可它看上去和我们资料上记载的完全两模两样，这是怎么回事？回队，你确定这颗黑不隆冬的球是我们要找的母星地球？队里最小的镜子不解地发问。不等我开口，唯一的女孩子亚秋接了话茶摊着手说道，太阳系里符合条件的只有这一颗，资料那都是几千多年前的记载了，变样也很正常呀。
透过飞船，我看向了那颗看起来毫无生机的星球。陈生，刚子，检测一下这颗星球上有没有生命迹象。话一出，亚秋和镜子停止了打闹，耳边只有刚子操作仪器的机械声。哒哒哒哒。数万年前，有一批人类误入时空虫洞的被传送到了 M 星，在那里，他们靠着极为丰富的物质一步步地建立起了人类文明，而且发展出奇的迅速，他们也出奇的团结。因为一个共同的目标，他们把这个愿景印刷成册，世代相传。回地球已经成了这颗星球上所有人的期待。当科技进步到能探索外界后，他们便开始了筹谋已久的回家行动。我永远不能忘记五岁时跟全家人在人类广场上看到第一支探索队飞船发射的场景。一向不露自威的首领人在高台上泣不成声，广场上有人振臂欢呼，有人双手合十默默祈祷，甚至抱头痛哭的也不在少数。从那之后，每个人都以能成为探索队的一员而骄傲，很多人也为之艰苦奋斗着。这些年，一支支的小队不断涌进浩瀚宇宙，有的带回了消息和经验，有的则一去不回，但结果终归是令人失望的。渐渐的，群众有极少数的为人父母开始反对挑选探索队的举措，而我就是瞒着家人进了探索队。没有哪个小男孩气血方刚时不想成为大英雄的，可当我真正带领小队几番出生入死后，我才想明白了，找到地球并不是最终的目标，拯救信仰才是。回队检测显示无生命体活动，刚子标志性的烟嗓打断了我的回忆。一群迷了路的孩子拼命的想回家没有什么错，可当家没了他们会怎么样？虽然早有猜测，但是显示出的结果还是令我头痛。庆幸的是地方终归找到了。全员准备，十分钟后降落。是队长。是队长。是队长。20分钟后，我穿着防护服摸到了这片星球的土地，入眼是灰黑色的冰川和一望无际的黑海。这里无论是地表形态还是气候，都与资料中记载的相差甚远，而根据经纬坐标来判断，这里是就是祖辈们的家乡华夏国。回队找到地球的消息要发送回 M 星吗？亚秋小跑过来问我。暂时不必，不用回传任何消息，如果中心指挥部询问就回复飞船正常行进，目前未发现任何情况。眼前这一切对他们来说应该会是要命的打击。1438小队全员都有，全员都有，这是我最觉得顺口的话，喊出来更给了我无限的勇气。报，三声整齐的道，跟了我好些年。大家看到了，现在我们站在寻找了无数年的母星上，在这一刻我们已经成功了，但是会不会成为英雄就要看我们的了。接下来我们要做的就是搞清楚这个星球变成现在的原因，然后把这个信息完整得带回 M 星。还是老样子，亚秋负责小队后勤物质，刚子负责数据监测，我和镜子巡查四周。是。就这样，我们小队在地球上驻扎了下来。这天我和镜子驾驶着小型飞船照常往南边巡查采样。回队，我们这片底下有东西，镜子指着显示屏说。什么东西？我不禁好奇，一个多月了，我们除了采集到一些动植物化石，其余啥也没找到。仪器显示冰川下300米有个大型空间。镜子激动的声音快要刺穿我的耳膜了。镜子，拿上家伙时咱们下去瞧瞧。当我们好不容易挖到地下300米后，摸到了一面坚固的金属墙。我长叹，妈的，又是个硬活，是狗也累死了。好在这种金属可以用特制药水腐蚀，只是有点费时间。药水一接触金属面就开始产生了反应，慢慢的一股股绿黑色的水从上滑落在地，我和镜子躲远了些。靠边坐了下来恢复体力，过了会，镜子忍不住开口了。回队，你说这个后面是什么呀？有没有宝藏什么的？不然怎么会藏这么深？不是藏得深，你看边上那一层的岩石，这该是多年的地壳运动把这个空间从上面带下来的，至于里面有什么，不好说。说话的同时，我也在思考当初到底发生了些什么，让科星球的生物绝迹，甚至有人躲避到了地下。有什么也不会有活人的，镜子小声的嘟囔着，随后抱着手闭眼开始休息。我的视线从他的脸上转移到了被腐蚀着的金属墙上，这墙还挺厚的，在冰川下面的东西到底是什么呢？我开始期待了。大概过了15分钟后，我抬手看了看器械表，又看了看被腐蚀成仅容一人通过的金属墙洞后，起身走了过去。镜子听到了声音也立马睁眼了。回队，你等等我。墙是穿了，可谁能告诉我后面怎么还有这么厚一层冰墙？要了命了。果然没有耕得完的地，只有累死的牛。一个小时后，镜子，好了，火枪收一收。说完我一个回旋踢，两下左右勾拳，墙面彻底被我碎裂。看了看原地愣神的镜子，小样，这还不把你拽住。别傻眼了，快跟上。好的好的，镜子快步跟了上来。眼前的一切我熟悉又陌生，资料上记载的关于地球的任何事物，每个探索队员都记得刻在了骨子里。这空间里的东西虽然都被冰覆着，但是却那么栩栩如生。我与镜子对视一眼，都在彼此眼里看到了震惊与兴奋。刚发现那个女人时，我们都很诧异，雪白的皮肤，乌黑的发，像刚刚睡着一样安静地躺在那里。为了防止我们的闯入破坏了她的美梦，我们替她造了一个冰棺，小心翼翼地把她保护了起来，也因此庆幸地发现了她的日记。捧着她的日记本，那些关于她的曾经仿佛鲜活在我眼前，鸡窝里跟母鸡斗智斗勇偷蛋的她，捧着纸巾哭得稀里哗啦又不听吐槽剧情的她，还有一个人吃火锅的单薄背影，面对死亡时勇敢坚定又无助的她。回队，这本子你已经翻来覆去看了至少10遍了吧，快别看了。刚子说日记里说生物库已经找到了，他和亚秋正在想办法开门，你要不要去看看？是镜子的声音。我紧了紧手里拿着的笔记本，放入我胸前的口袋里，那里还有我偷藏的女人照片。走吧，带路。这门还真他娘不好开，来了这么久天天都他娘的在撬门。
我真是……刚子，别啰嗦了。回队来了亚秋适时的开口。我看着满脸汗的刚子，不由想笑哈哈。探索队的勇者刚子撬了俩星期的门，真是大材小用了。刚子不好意思的挠头回队，你快别笑话我了。看着马上破开的门，我示意他们站远点，我来开。五分钟后，坚硬的电子门沉重倒下，露出里面的漆黑一片。镜子拿出探照灯，瞬间点亮了这片空间，密密麻麻的颜色猝不及防的映入眼帘。这就是他生存的那个时代吗？我喃喃自语，手不由得捂上胸前。我好像有点不对劲，不过好在其他人都惊异眼前的景象，暂时没人发现我的失态。啊，这就是那个时代的文明景象吗？亚秋快看，这个老虎好逼真啊！刚子跑到动物区那边，手舞足蹈地说。我们终于找到了，终于能回去面对大家了。再也不会有人为了这个牺牲了。亚秋捂脸，声音越来越小地说着。一旁的镜子也渐渐地红了眼。是啊，为了这个目标，小队从十几人的团队慢慢地只剩下我们。我上前拍了拍镜子的肩膀，振作起来，把这些都带回 M 星去。好的，回队，我们什么时候回 M 星？镜子低沉的声音响起。我不由怔愣了几秒，确实要回去了。我清了清嗓子，提高音量，整理好这里一切的资料，带上所有能带走的东西，我们五天后返航。是，回队。是，回队。是，回队。四个月后，一艘跨越了数亿光年的舰船秘密停在了 M 星科研探索基地，迎接我们的是 M 星的最高领导。欢迎回家， M 星的勇士们首领说话的同时向我们敬了星球最高的礼仪。使命至上，我们齐声大喊并回以敬礼。首领辛苦了，走吧，去议事阁细细汇报一下这次你们的收获。小队全员，是。议事阁内坐了20位这个星球最德高望重和重权在握的阁老们。什么？你们的意思是地球早已毁灭了？蓝阁老一脸惊慌地看着我。将他的反应尽收眼底之后，我还是毅然决然地讲述出了这一趟探索的事实。是的，蓝老，在我们小队抵达地球的这些时日内，已经把地球翻了个遍，不仅没有任何生命迹象，连最基本人类生存的条件都没有了，空气中还含有轻微毒素，这种情况下说毁灭也没有错。我的一字一句清晰地传入了议事阁内每一个人的耳朵里，我甚至看见了一些阁老脸上的颓败之意。首领坐在主位一眼不发，合上的眼帘，任谁也察觉不出他的情绪变动。他是唯一一个 M 星上提前知道此事的人，我很敬佩他，对于这种毁灭性消息居然没有一丝要隐瞒之意。你说你们从地球上带回来了一些遗迹在那里？白阁老的话打破了现在的沉闷。在舰船上需要整理，终于到这个问题了吗？我背在身后的手不禁握紧。此时首领淡淡开口，姚辉队长，两日内整理好所有从地球带回的遗迹吧，三日后将在人类广场上举行回归仪式，我将亲自为你们授予荣誉。探索队的勇士们都辛苦了，先回去休息吧，让我们这些老头子们在这唠唠。我是整理所有遗迹也要包括那个女人吗？从基地出来后，队员们脸上也带有些许激动。是啊，阔别许久，该是想家了。我拍了拍离我最近的刚子，看向他们，快回去与家人团聚吧，我的伙伴们，明日基地集合，做整理工作。是，回队。是，回队。是，回队。所有人迈着大步往家里走去，看着他们勾肩搭背离开的声音影，我眼里似乎闪过了他们刚进队时少年热血、意气风发的模样。这些年跟着我一路冒险，辛苦了呀，我的伙伴们。当他们的背影从我的视线消失后，我转身又向基地停放舰船的地方走去。一路上脑子不受控制地涌出了各种离谱的念头，比如他们会用那个女人来干什么，解剖研究还是放人类广场展览，又或者我把那个女人藏起来。可我为什么会想这么做呢？是因为不想她死后不得安宁，还是承认自己对一个已故去多年的人产生了荒唐的心思？尽管她的一切在我脑海里那么清晰，她就躺在哪里安静地睡着，如婴儿般，几万年的时光也拿她无可奈何。她生得并不是很美，脸上还能清晰地看见小小雀斑，如果不是末日，她会像一个普通人类一样按部就班地走完一生。可最后这个小女人成了地球上最后一个人类，现在她被我们带回了另一个星球，她不是最后一个人类了，却将依然孤立无援。如果我能快点找到她，那怕在她死后的十年内找到冰封的她，以现在的科技我们能将她救活，可是几千光年的轮回变迁，只要将她从冰棺里移出，得到的只有一滩浮水。首领，您比我更清楚信仰对这个星球的重要性，不是吗？为什么要不断寻找？为什么一代一代人前仆后继？这么多年来，寻根溯源已经成了 M 星人近乎病态的信仰，甚至有人说我们的祖先是被母星流放在这儿的罪人，祖辈罪孽深重，我们都是被遗弃者。话毕，我看着眼前的首领，他的身上似乎多了一层萧索，可他依旧一声不语。十分钟后，我依然没有听到任何回答。既然如此，那我只能想其他的办法了。就在我打算放弃的时候，那就如你所说吧，用你的办法去拯救这个即将因信仰而崩塌的星球。嘿嘿，看看着眼前低咳不止首领，我心中涌上一丝不忍，上前去想扶他坐下。不用管我，你去吧。嗨嗨，首领挥挥手，我停顿两秒说了告退。这个年过半百的睿智老人一度被认为是这世时代首领里面最有能力的，在他治下，人们安居乐业，思想和生活都更加丰富开放。我猜想首领是想用别的方式让大家逐渐降低对地球的渴望，可也许正因如此，信仰才加速变质。星球上的科学家曾推测，我们的星球发展远远超越了地球文明，因为这里没有战争，资源丰富，注重科研。刚开始知道这个推断后， M 星掀起了一股科研风，大家都在想把更高的科技和文明带到传说的母星，让地球上的人类刮目相看，拯救母星的落后文明。
可这么多年的探索经验告诉我，只要是生物就有其劣根性。如果真的把 M 星上的人比作罪犯，那罪犯在监狱时掌握了比外面世界更厉害的手段，出狱时是会无私将这些能力传授他人。还是人类广场，我们探索小队的成员在民众的阵阵呼声中走向了高台。今天的回归仪式是星球最高规格的欢迎仪式，这种只有首领才能享受的荣耀和待遇，让高台下我们的父母无比自豪和骄傲。首领走至我们面前，为我们几个授勋，我成了 M 星球最年轻的一等将军，权力仅次于阁老。其实对于一个完成了任务的军人来说，没有必要再授予这么大的荣誉和实职，只是我接下来要做的这些事，权力在手，更能放开手脚，赏些掣肘。等小队所有人都授勋结束后，首领的大卫兵高声呼喊，治理。在场所有的兵士都齐齐朝着地球的方向单膝跪地，抬手扶额敬礼，高台的钟楼也应时响起钟声，这下连民众都跪成了一片。咚咚咚咚，十下钟声响彻天际，民众你看看我看看你，眼中都是匪夷所思。 M 星至钟楼建立时起，从未冥想超过九下，因钟楼只为祭奠在星球有过巨大贡献的人士去后去才会冥想，根据其荣誉程度响起次数也不一样。而 M 星历史上只有九位有过卓越政绩的首领逝去时才发生了钟鸣九声、全球同丧的震撼场面。这个方向是我们找寻了数万年的母星地球所在方位，首领指向东方，平静的宣读信仰之路的结局，听不出情绪的声音响在人们耳边却振聋发聩。是的，编号1427小队在此次探索时找到了他，我本该在此刻宣读这个喜悦的消息，可抱歉的同胞们，母星因历经浩劫，现在仅存遗迹，依附地球而生的人类早已化为骸骨，我们是幸运的，避开了灭世灾难，找到了第二母星生存。全球同胞们，今日的时声钟鸣就是为了消亡的地球而响起。场间震落有声，不等民众反应，首领说出了我的名字，姚辉将军，将你们此次的经历讲给所有人听听吧。是我抬步往前。编号1427小队于 M 星233485历年的3月13日抵达了位于拉尼亚凯亚超星系团中太阳系的第三行星地球。飞船降落地表后，经过我们小队数月的检测探索，未发现任何的生命迹象。后来最后我们带回来了深埋于地下永冻土层的一具女性遗体和她的生前物品，届时会根据指令展示出来，报告完毕，请首领指示。话毕，我朝首领敬礼，余光瞥见我的队友们望向我的目光里满是担忧，我心中苦涩，前仆后继一代又一代人的找，居然让我们给找到了。找回来如果是个物质丰饶的星球，那就是至少三代的荣光，可偏偏 MD 眼下这前路还真挺未卜。就在此时，砰的一声巨响打断了我的内心苦笑，抬头望去，只见数百米的高空上被一片黑雾笼罩，一个呼吸的瞬间，黑雾展现出诡异的图案，那是不利鸟。不利鸟通体黑色，外形酷似地球的乌鸦，鸣叫时总发出 Billy Billy 的声音，因其外形和声音被 M 星人视为不祥之物，与人遇其则折返，婚丧遇其则改道，时不及事不成，人不利，不利鸟之名由此而来。黑雾还未消散，底下的群众早已慌乱一片，在场的军人和将领努力维持秩序却如水投石。见此，高台上的首领及高层们只得在卫兵的护送下撤离。距离广场黑雾事件已过去了三天，这三天所有侦察兵及情报网人员都出动了，可一无所获，找不到放出黑雾的人，更不明白这件事情发生的原因。 M 星人人自危，谣言四起，有说是外星人入侵，有说邪教等等，其中被讨论最多的就是探索小队带回了母星遗物，更带回了能毁灭 M 星的厄运云运。我站在首领办事处的门前，不断发散着思维，守门的士兵还在劝说，姚将军请回，首领在处理其他紧要事务，不方便接见您。我连着三天来拜见首领，可无一次接见我。我要拜见首领、诸阁老、林阁老还有白阁老，在昨天开完阁老会后就不见踪迹了，卫兵们找到现在都没找到。一个慌张的联络兵跑了过来，还没等人跑到跟前来，我开始一脚一脚的狂踢办事处的门，我怀疑伴随着卫兵和联络兵的惊呼声，门咣当一下应声倒地，屋内果然空无一人。我是姚回，基地所有驻守军官听指挥，立刻封锁基地，立刻封锁基地，基地任何人不得外出。另1427探索小队成员听令，立刻召集士兵把所有阁老带来基地严加保护。我拉出徽章上的触屏，一项项的下达着我级别内的指令，身边的两个士兵已由惊慌转为冷静，我低声告诫他们，关于首领失踪一个字都别透露给任何人，目前情况不明，这件事暂时越少人知道越好。等士兵退下，我在首领办公室仔细观察了起来，无神论的我不相信一个人能凭空消失，这屋里肯定有痕迹。在我走到首领的办公桌前，拿起他常有的镇纸时，桌上被遮盖的不利鸟图案立刻映入眼帘。又是不利鸟，到底是什么人，又或是一群人？我低声自语，此刻心底的疑惑早已爆棚，迫切的需要一个答案。轰隆，一道惊雷炸响，我连忙起身，顾不及扶起被我碰到在地的转椅，朝门外狂奔，连呼带喘的按下放置地球遗物的储存室门，门被缓缓打开，还没等我抬腿迈进，只见眼前黑压压一片，冲我袭来。不利不利，一群不利鸟飞了出来，动静太大，引来了周围巡逻的士兵。我暗道不好，连忙跑进去按下了自动门的关闭按钮，此刻已顾不上门外的士兵们会怎么看这件事了。门被关上后，还有零星几只不利鸟在屋内四处乱窜，诡异的叫声让我烦不胜烦。储存室前几天已经被我们整理成了一个小型的展览厅，安放那个女人的冰棺正放在大厅，有一个正方形的透明隔离装置笼罩，可此刻隔离罩上也出现了诡异的不利鸟图案。是谁在挑起争端？我清楚的知道，不可能是什么厄运，也不可能有什么裹挟了病毒的细菌被我带了回来，因为我们星球的科技并非当时的地球所能比拟，任何微小有害的物质都会被探测出来。
我走上前，隔着透明罩看着冰棺里躺着的女人，想着当时若没把她带回多好。就在此时，冰棺上反射出的一道冷芒令我瞳孔紧缩，脊背发寒。我随即侧身，一个翻滚向右，起身时手上已拿出来了武器，与来人厮打起来。对方一副诡异不利鸟，面罩蒙脸，可渐渐对方熟悉的招式让我心惊，心下慌乱的一瞬间露出了破绽，被来人钳制。为什么？你知不知道你在做？话还没说完，颈后吃了一记手刀，世界陷入了黑暗。再醒来时，只见我双手双脚被电子镣铐锁住，关在了一个四面漆黑的小房间里。开始我试着逃脱，可稍有动作时，四窜的电流足以再让我昏睡过去。尝试了几次，也昏了几次，我心下焦急，却也不敢再晕。可能绑我的人见我放弃了抵抗，终于有脚步声在这漆黑安静的可怕的环境里传来。叮一声，四周亮起了灯，我也看清来人。来了呀，你来之前我试想了很多种原因，但都说服不了我自己。所以，刚子，你能告诉我这是为什么吗？回应我的只有沉默。终于，队长，你还记得阿牛吗？刚子压抑的声音传来。阿牛，我低下头呢喃，怎么会忘呢？那是一起出生入死的伙伴，只是他死在了一次探索途中，死在了空间乱流里。是啊，阿牛，我从小到大的伙伴，只有他知道我喜欢收集石头，喜欢画画，只有他。声音一度哽咽。可是队长，你发现了吗？这颗星球病了，他要求所有人都只能有一个共同的梦想。我的父母，在我刚学会走路的时候，就要我以成为一个合格的探索队员为荣。我的童年，包括现在的人生，都在这样的声音里催促着进行。我无法反抗我的父母，更无法反抗这个社会，所以我如他们愿，加入了探索队，一边恨着，又不得不执行。闻言，我愕然，看着刚子双手捂着脸，蹲靠在墙边，神色痛苦。此刻我只想做个合格的聆听者。我加入不久后，阿牛也来了。他从小就好奇宇宙，也立志想找回所有人的梦想。哈，这个傻子啊，怕我不善交流，闷着自己，怕我交不到朋友，想尽办法来了我们队。他乐观善良，言辞幽默。那段在宇宙枯燥无味的探索旅程里，他总是表现得最积极。后来他死了，死在了宇宙里。就在出意外的前15分钟，他还在跟我。他说：“刚子啊，哪些星星多好看，地球一定也很美。”呜呜，呜咽声不断。我想上去拍拍刚子的肩，就像阿牛走的那天一样安慰他，也想告诉他，那样明朗的少年，我怎么会忘记？会不痛呢？那天的星空一如既往的神秘美好，有人化作了尘埃，埋入了无垠宇宙，却在这个年轻人心底掀起了波涛骇浪。刚子抬起头，壮汉脸上双眼噙满泪水。后来我们找到的是一个死了的地球，他死在了人类丑恶的欲望里，他满目疮痍，万无生机。我要怎么告诉阿牛？队长，我该怎么告诉他呀？这样结果我不接受。这下换我低头沉默了，我想我是一个不合格的队长。后来刚子离开了，我还继续被关在那个小房间里，只是他走之前拿走了我的铐锁，我轻快了些。再后来有人来给我看每日的时事新闻，从新闻里我也窥探到了这些人的目的。是的，是这些人，这些人职业不同，阶层不同，也同样因为一个想法聚在一起。也许是刚子之前的那番话，也许是自己心里早有感觉。总之，我现在无法分辨好坏，也不想分辨，至少到现在，他们为商议人。直到听到新闻里说，也有一大批群众聚集在基地周围，他们请求摧毁从地球带来的所有母星遗物。然后这天我越狱了，这里似乎是一个底下基地，看着建筑建构，应该建成至少10年以上了。我有了个大胆的想猜测。这个猜测到我见到首领的那一刻真相了。苗慧将军，你看过这本书吗？苏木的房间里，首领举着一本我从地球带回来的道德经问我。愿看数据时了解过一点。嗯，你带回来的哪些都是好东西，是那个星球的文明瑰宝啊。我的将军首领兀自感叹。既然如此，为什么不阻止哪些疯狂的群众？我刚想开口就被首领打断了。只见他摆了摆手说，去吧，去做你该做的事吧，然后转身不再看我。这老头看什么道德经，神神叨叨的，烦。似乎有了老头这句话，我越狱都变得轻松了。在我抬开一个井盖，双脚踏在地面，感受着刺眼的阳光时，慌神了片刻。过了会，我当机了的通讯器终于有了反应。回队，你这段时间去哪里了？赶快来基地。镜子焦急的声音传来。闻言，我飞奔往基地的方向。一路上，我听到了很多人们对于不利鸟事件的说法，大家都在声讨地球，它不再是母星，而是厄运之星。由开始的众说纷纭，到现在的口径一致，这就是首领布局多年的成果呀。到了基地不远处，镜子和亚秋看见我也朝这边跑来。队长，现在怎么办？不采取镇压方式，基地的守卫怕是要挡不住了。镜子难得严肃地说。镇压适当，不要伤及群众。队长，首领和几位长老都不见的消息要瞒不住了，刚子也不知道去哪里了。这是亚秋。首领他们暂时安全，至于刚子，我有别的事情让他去做，你们不用担心。亚秋，你现在去带队劝说群众，镜子集合士兵在地基外围守卫。是。那队长你干啥去呀？我呀，去做我该做的事情啊，你们要完成我交代下去的，记住，不得伤害群众。我看着他俩远去，一如那天归来时一样。直到此刻，我才想明白这一切。我打开通讯器，联系着首领，心想着，这要换成以前的小队长，哪有这资格？首领啊，你做的是对的，是不是？我坚定的一步步走向基地里面。姚将军，你联系的比我想象中要早。嗨嗨，咱们这颗星球被禁锢太久，这些年我们只一味的发展科技，母星没了，我们得给自己找个根啊。对面苍老的声音传入了我的心里。可您说这些是瑰宝，为什么要煽动人们摧毁呢？我站定，看着冰棺前装置的定时炸弹。
群众需要一个发泄点，所有人也同样。嗨嗨将军，我想拜托你留下那些遗物，只销毁那副冰棺吧。不等我再问，首领已经给出了答案。将军，白阁老的祖先曾信仰一个叫耶稣的上帝，那个死在十字架上的伟大之人，他的信徒相信他的死代表着爱与救赎。你嗨嗨嗨嗨，你能懂我的意思吗？将军，你很聪明，本来已经决定按照你之前的办法让这个星球百花齐放，可有人等不了了，他们被压抑太久了，嗨嗨。是吗？我手指沿着冰棺边缘缓缓向前，直到看见躺在里面的女人的脸，内心呢喃，比方你身死于千万年前的人类自毁，现在你可愿意给予这个世界的人类新生，为他们而消亡呢？砰砰，窗外又似受勋那天的场景重现，一个个诡异的不利鸟图案将天空染黑，耳边传来的阵阵糟乱的声音是哪些疯狂的群众。最后一个问题，为什么是不利鸟？我对着通讯器看起来在自言自语，可言语间却关乎这个所有人的未来。母星华夏国的道家流派里说，不破不立，破而后立，大破大立，小于新生。我希望他能带走我们黎明前的黑暗。不破不立，破而新生，新生啊，那我来做首领黎明前的破晓吧，把所有人的根找回。摇回嗨嗨，你可以不用为等首领把话说完，我已经关闭了通讯器，看着冰棺里躺着的这个叫李芳的女人，我突然体会到了她在选择死亡那刻时的沉静。幸运遇见你，人若有下辈子，希望我的这份幸运能延续。嘣，基地火光炸裂，疯狂的人们渐渐冷静，天空中的黑气慢慢散去。刚子篇，队长离开的那天，我被白阁老调走执行其他计划，他在不利鸟计划中拥有的指挥权仅次于首领。等我慌忙地赶去基地时，这个禁锢了很多人的基地被摧毁一片，火光刺痛了我的眼，我看见亚秋和镜子在哭，我跑了过去，他们说，刚子，咱队长没了。后面亚秋问我，那天队长派给我的任务做好了没，他说队长走之前说的最后一句，就是要完成他交代的事情，我呆愣住。五年后，人类广场，首领为队长举行纪念仪式，首领力排众议，以钟鸣九声追封队长荣誉，告慰他在不利鸟事件里不幸意外殒命，以死保住母星的文明瑰宝，弥补了 M 星的文明空缺，五年时间见证了他的正确选择。高台下队长的家属们泪流不止，这五年 M 星发生了巨大改变，越来越多的人开始为自己而活，选择在不同的领域绽放自己的光芒，让 M 星因他们而更加闪耀。队长走后，我大醉了一回，趁着酒劲儿，我跑去了白阁老家，我问白老，明明队长可以假死逃生，或者肯定有别的办法兵不血刃的做完这些事，那个蓝眼睛白头发的老头却跟我说，历史上伟大的事件总要有生命的献祭，才会显得更加隆重庄严，才会被人们深刻的记住。我顿时没收住脾气，揍了那凡人老头一顿。完结。